起义啊！谭云，谭云，谁在叫我？尘封万世轮回的记忆，是时候解开了。你说什么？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曾是威震诸天万界的鸿蒙至尊，与混沌至尊、始源至尊共同捍卫神界。然而混沌至尊与始源至尊忌惮你的力量过于强大，威胁到了他们的地位，于是他们两个联手起来，将你打入万世轮回，磨灭神魂，并诅咒你万世轮回中的每一世世世灭门，万世至亲无一生还。而我是第一世的炼入鸿蒙之心的一缕神念，如今我的力量越来越虚弱，即将灰飞烟灭，我会耗尽最后一丝力量，终于恢复万世记忆。记住，一定要复仇。万世轮回诅咒我世世灭门，这最后一世我定要重登神界复仇，将背叛我的先神们踩在脚下，统统宰杀。多亏了这块鸿蒙之心，我才能从这万世轮回中摆脱。不过当务之急是化解谭家灭门的危机，这一世我绝不会重蹈覆辙。灭了谭家满门！滚！父亲，父亲，你怎么样了？父亲，燕儿，你快走，不要管我。云哥哥，你怎么出来了？快走啊！这里玉庆把你等着。玉庆，少主你快走，有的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对啊，少主，快走吧，只要您还在，谭家就不会灭。刘家的王八蛋们，我和你们拼了！今天你们谁都跑不掉。啊，什么？谭云，你若现在跪下向我求饶，我可以给你个痛快。刘伯义，现在就算你向我下跪求饶，我也会将你虐杀致死。谭云莫不是疯了？笑死人了！不过是个灵才三重的废物，谁给他的勇气让我们家主求饶？死到临头还要装逼，不愧是远近名扬的废物啊！废物谭云！谭云啊谭云，你既然自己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云哥哥，不要！云儿，小心啊！去死吧，谭云！神魂燃烧，好，鸿蒙霸体！什么？这不可！这不可能！云哥哥，赢了！家主，我没眼花吧？谭云竟然一拳干飞了柳伯义！柳伯义可是灵台八重的强者啊，怎么做到的？天哪，这下整个局势瞬间逆转了。柳伯义，你现在下跪求饶怕是已经晚了。谭云，你别得意，我还没输呢。白老，请你为我斩杀谭云。好啊，白秋生，怎么会是他？难道天要亡我谭家吗？白秋生可是望月镇第一高手和炼丹师，传闻他早已经是灵胎大圆满之境了。有白秋生出手，谭家今晚覆灭已成定局。谭云再厉害，也无法抵挡白秋生啊！柳伯义，你请白秋生是嫌自己死得不够快吗？哼，你这后生什么意思？是看不起老夫吗？小心，一脚之威恐怖如此啊！快退！白老，望月镇谁人不知您的大名啊？此子竟敢如此侮辱您，您绝对不能放过他。是啊，白老，
韩云这小子太嚣张了，不如您将其废了四肢交给我，我绝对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上。白秀生，听说你最近一直在寻求灵胎丹的丹方，只是不知是真是假啊。这小子从何得知？你怎知我在寻找灵胎丹的丹方？听说你困在灵胎境巅峰已经二十几年，没有灵胎丹，你这辈子怕是都没办法突破了吧？而且，我不仅知道你想炼制灵胎丹，我还有完整的灵胎丹丹方。什么？灵胎丹能增强灵胎境修士的功力，更能让灵胎境巅峰强者晋级，这对我们来说可是神药啊！有了这个丹方，不管是谁，几年内就可以打造出一批灵胎境的顶尖强者。这么贵重的丹方，韩云怎么会有？他不会是在故意说大话，拖延时间吧？白老，切勿听信黄口小儿之言，这小子废物一个，怎么会有灵胎丹方呢？他绝对是在蒙骗您。没错，他若有灵胎丹方，韩家早就称霸望月镇了，何至于此？说的没错，庶子，你竟然哄骗于我，找死！老东西，睁大你的狗眼给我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这白老，你怎么了？这是白玉草、夜凝珠、无尾虫、月光粉，这是灵胎丹的丹方。原来如此，哈哈，我知道了。等等，后面的呢？后面的配方是什么？快告诉我呀！看白老这意思，谭云拿出的灵胎丹方是真的？这怎么可能？谭云不是众人皆知的废物吗？为何会有如此贵重的丹方？难道他最近得到了某种机缘？想要剩下的丹方，那就要看你接下来的表现了。我明白了。韩少放心，我的表现一定会让你满意的。等等，白老，我愿献出柳家一半家产。可恶！柳博弈，很好，继续。是，韩少。不要杀我！谭云，求求你放过我吧，这全都是我的错，只要能活下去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好，什么都愿意做吗？是的。你能做些什么？我精通十八般姿势，你要是想，今晚我就可以。什么？我看到了什么？柳如烟以前多高傲啊，对谭云各种不信，今天竟然……柳如烟竟然在谭云面前摇尾乞怜。哎，没办法，谁让柳如烟的小命在谭云手里攥着呢？呸！亏我之前还把她当女神呢，现在看来我真是瞎了眼。对不起，我对别人用过的东西……任何兴趣。韩少既然对你没兴趣，那我只好你去死了。不要！死！家主和小姐都死了，一切都完了。谭云策反了白秋生，我们根本不可能是他们的对手。走！快跑！快跑！救命！我死定了！死定了！救救我！谭家众人听令，在！犯我谭家者，斩草除根。是吧？杀光你混蛋，为死去的族人报仇。韩少，您看我的表现还可以吧？那灵胎丹的丹方，拿着东西滚吧，以后我不想在望月镇看见你，否则死。我这谭云好强的气势，竟然让我都感到心悸，看来以后绝对不能招惹他。你还愣在这里干什么？多谢谭少，我这就离开望月镇，再也不回来了。还好这白秋生有弱点，否则真动起手来，凭我现在的状态，就算能杀他，也得受重伤。云哥哥，云哥哥，刚才吓死我
傻丫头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南宫玉沁，曾为我付出生命的女子，前世是我愚钝了，这一世我绝不会负你。父亲，我要娶玉沁为妻。啊！玉沁是我的义女，她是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自然不会反对。只不过，还不知玉沁的意思是……我愿意，我愿意成为云哥哥的妻子。好，好啊！明日便立即准备婚礼。哎呀，恭喜恭喜啊！恭喜啊！恭喜贺喜啊！小姐的女儿居然流落到这种乡野之地，真是该死！开始拜堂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玉沁，今天过后，你就是我的妻子了。云哥哥，今天过后，你就是我的相公了。等等，不许拜！玉沁，小心，什么人？我不同意这门婚事。哎，这人谁呀？竟敢到谭家闹事！人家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，哪里轮得到你这个家伙来反对？嘿，连白秋生都被谭家少爷吓得连夜逃出望月镇，这家伙打上门来是送死吗？哼，荒唐！这婚礼是我谭家的家事，何须你跟外人来同意？不用和他多费口舌。来人，将这个疯子乱棍打出去！是。哼，一群蝼蚁，都给我滚！好强的力量！师父，今日我要带南宫玉沁离开，亡国者死！好强的灵力，这已经不是灵胎境修士所能媲美的了。这位老者的战力，就算谭家所有人一起上，也不是他的对手啊！谭家这婚礼，怕是办不成啊！区区神域境修士，也敢来我谭家撒野？嗯，真当你自己是威震万界的至尊神皇了吗？你不过是区区灵胎境，怎会看破我的修为？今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我不想见喜。你有三息时间滚出谭家，三息之后，若你还不滚，我便让你知道什么是绝望。啊，神域境是什么境界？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？比灵胎境高很多吗？神域境超过灵胎境六个大境界，你说比不比灵胎境高？什么？竟然这么厉害？这境界我连听都没听过。这要是惹怒了人家，整个谭家说不定都得遭殃啊！韩云真是疯了，他竟然想动手。他想送死就算了，千万别连累我们。一，不对，我来之前调查过，整个望月镇最强者不过才灵胎九重，他不可能看破我的修为。二，这小子一定是在诈我。三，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了。哼，我就不信一个区区灵胎境的废物能拿我怎样。噬魂魔手，给我杀！若是别的招数，说不定还会伤到我些皮毛，但你居然妄图攻击我的神魂，真是撞到枪口上了。以我的神魂强度，此界就没有人能比得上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谭云只不过用了一招，就把那老者打吐血了。谭云的神魂强度，竟然比神域境的修士还要强大吗？他究竟是怎么修炼的呀？天才，万中无一的天才呀！女儿干得漂亮。云哥哥好厉害。老东西，你还有什么遗言要说吗？不，你不能杀我。哦，我是玉沁小姐亲生母亲派来接她的。母亲？你是我亲生母亲派来的，她还活着？没错。小姐，您的真实身份尊贵无比，请随老奴回去。这个小子虽然有些手段，但根本配不上你啊。玉沁已经长大了，
让他自己选择吧。过去整整18年了，你们才想起找我，太晚了。你走吧，我也是谭家儿媳，不会跟你回去的。可是玉庆的话你没听见吗？看在玉庆的份上，我已经留你一条狗命，还不快滚。哎，好吧，小姐，来时主上特地命我将这枚玉佩亲手交给您，请您务必收下。这玉佩？好吧。小姐，请恕老奴无礼了。什么？不好，玉庆，快过来！云哥哥！不，给我停啊！哼，迟了。玉庆！这就把喜灯撤下来啊，看来谭家少爷大婚当天新娘子被人掳走的传闻是真的。听说那个老者自称是新娘子的娘家人，背景很强。哎，谭家估计只能认栽了。宁毁十座庙，不拆一桩婚，哎，真是作孽哦。南宫圣朝，这就是带走玉庆那老者的所属势力吗？可惜我上一世家破人亡后便庸碌而死，并不了解这些宗门和势力的情况。不过如今我带着万世记忆回归，这次我会让整个世界都在我脚下颤抖。我记得九大宗门之一的皇甫圣宗每年都会在陨星城招收弟子，现在是时候走出去了。出来吧，小红。云儿，皇甫圣宗路途遥远，你千万要小心呀。嗯，我会的。走吧。玉庆，等着我，我一定会将你带回来的。这就是陨星城吗？小红，我们下去。皇甫圣宗选拔条件真苛刻，必须要16岁以下，且不低于灵胎六重境，而且每城只选一人，竞争十分激烈啊！陨星城少城主王浮尘已是灵胎九重了，我看咱们陨星城就他入选的希望最大。这唯一的名额，我一定要拿到。少城主驾到，都给我滚开！一群垃圾也想和我们少爷抢名额，趁早回去洗洗睡吧。这王浮尘也太嚣张了吧！呸，不就是有个当城主的爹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哼，这还没开始选拔呢，我就不信他一定进。脚步虚浮，脉息紊乱，中气不足，想来是吃丹药吃到了灵胎境九重，不足一虑。嗯，前面的小子是谁？挡着我视线了，让他滚开。是。臭小子，你耳聋了吗？滚开，别挡着我们少城主。找死。什么？你不要惹我，否则死。好快的拳头，我都没看清楚他怎么出拳的。实力不错，但是太莽撞了，得罪了王浮尘，他怕是连参加选拔的资格都没有了。王浮尘心胸狭隘，定不会放过这个机会铲除异己的。哼，连我的人都敢打，将这个扰乱秩序的小子抓起来关入大牢，他不配参加此次皇甫圣宗选拔。此子实力不足，哼，正好趁机将其淘汰。陨星城城主，今日可是皇甫圣宗选拔弟子的重要日子，你就放任王浮尘如此肆意妄为吗？我儿说你有罪，你便是有罪，还需要挑日子吗？哦，难道你就不怕此言被皇甫圣宗的使者知道吗？只要将你抓起来，剩下的人谁敢说？这陨星城我王霸说一，没人敢说二，在这里我就是王法。小子，你就认命吧，这里没人能帮得了你。是吗？那可不见得呢。不好，这是连我皇甫圣宗的弟子选拔你都敢插手，看来这陨星城是时候换个城主了。使者大人，这都是误会啊，您听我解释啊。不必解释了。
哎呀！爹，听使者大人这意思，王霸的城主之位怕是要做到头了。这一切都亏了那位小哥啊，要不是他出言引诱，王霸何以祸从口出啊。突然觉得这位小哥深不可测，他刚刚在引诱王霸说话的时候，想来就已经感知到了使者降临，这般感知力实在让人惊叹。此子方才说出那般话，难道是提前察觉了我的踪迹？可他境界与我相差很多，不应该啊。不是，使者大人，这一切都是我的过错，怎么罚我都愿意，只请您饶恕我儿，让他继续参加选拔呀。灵胎境九重，修为倒也不错，可以。多谢使者大人。爹，只要辰儿进入皇府圣宗，这城主之位迟早还是我的，到那时再算这笔账也不迟。辰儿，这次选拔你务必拔得头筹。放心吧爹，此人阴险狡诈，心思恶毒，不能留。诸位，午时已到，想要拜入我皇府圣宗之人皆可上来接受考核。太好了，终于到了这一刻，我苦练数十年就是为了今天。呜呼，遵命。辰儿，考核之中若是有机会的话，一定要将谭云那小子弄死。是，父亲放心，儿子绝不会放过他。此次选拔只有一轮，谁能在冰岩灵虎的灵压之下坚持到最后，谁就能成为我皇府圣宗的弟子。好，好恐怖的气息，这是二阶冰焰灵虎，实力足够媲美胎魂境修士了。别说一个小时，我恐怕连十分钟都坚持不到。考核现在开始。哼，考核开始了，究竟谁能坚持到最后啊？我还是看好王浮尘，毕竟这些人中他的修为最高啊。哎，不一定，方才谭云展露出的气势不亚于王浮尘，说不定他才是最后的赢家。好强的威压，不行，我挡不住了。我要退出啊。救命啊，使者大人，让我出去。无法承受可出声放弃，但立马失去考核的资格。我受不了了，要保住我。使者大人，我放弃。我也放弃。一群废物还想和我争名额，我才是最后的赢家。如此威压正好助我。谭云身上的灵气在减弱，果然还是王浮尘略胜一筹啊。哎，我还以为这谭云有多强的实力呢，不知天高地厚的招惹了王家，看来这次是踢到铁板了。看来方才只不过是巧合罢了，谭云这般实力怎么能提前感知到我的到来。哼，小子，你还是快滚下去吧，皇府圣宗的弟子名额是我的了。蠢货，比试现在才正式开始。什么？先前我从家中炼制了一批灵胎丹，贸然使用提升等级必然会导致修为虚浮，但此刻在冰岩虎的威压之下，恰好能将修为砸实。哎，谭云怎么主动散去了灵气？他是要放弃了吗？不对，谭云掏出了灵胎丹，他难道是要准备当众突破？开什么玩笑，在冰岩灵虎的威压下突破，这不是找死吗？看来都不用我动手了，这小子疯了，既然选择这个时候突破，他死定了。谭云，不要胡闹，你若是坚持不住自可下去，现在突破你不要命了吗？成事在天，生死有命，多谢使者关心。什么？谭云，你什么？他竟然成功突破了？这怎么可能，谭云居然在冰岩灵虎的威压下成功突破了。一次性吞下那么多丹药，他竟然还安然无恙，他还是人吗？这不可能，你一定是先前隐藏了实力，现在装模作样突破，就是为了引起使者大人的注意。我就算隐藏了实力，你能奈我何？别人在冰岩虎威压之下突破自然是找死，但我却恰恰能利用他释放的威压，将丹药提升了修为砸实，让根基更加坚韧凝固。好，疯了，这么多的灵胎丹，纵然是我也无法承受啊，这家伙究竟是什么来头？
借助冰岩苦威压，成功突破到灵丹九重了。可惜身上的灵丹丹不多，罢了，还是低调一些吧。若是直接突破到胎魂境，怕是会吓到别人。我不是眼花了吗？他云竟然连续突破到了灵丹九重，我从未见过如此快的突破速度。难道他真的隐藏了实力？这下他和王辅臣境界相同了，两虎相争必有一伤啊！可恶，王府圣宗的名额只能是我的，韩云必须死。使者大人，这威压似乎强度不够啊，不知能否加大力度，好更快一些选出最后的名额。这家伙好像有点嚣张过头了，不过既然是你主动提出来的，可别后悔。冰眼灵虎，释放寒眼冰封。这风里有我的身体的结冰，把我们冻成冰人，受不了了！谭云，让我看看你究竟有多大的潜力。台上只剩下了谭云和王辅臣两人了。哎，我儿终究还是淘汰了。我弟子也是。可恶，都怪那个狂妄的谭云！如此恐怖的冰封，我就不信他能坚持得了多久。这寒风虽然强，但我衣服内有父亲赐予的宝甲护体，还能够支撑得住。现在台上只剩下我和谭云两人，只要我能比他坚持的时间久，最后的赢家就是我。真舒服啊。这怎么可能？谭云他竟然还能笑得出来。这小子在寒焰冰封灼烧之下居然还一脸舒适之色，简直不可思议。我所修习的功法鸿蒙盛宴不惧任何火焰，反而需要吞噬各种火种来进阶，这寒风之中的冰焰正好能帮我修行，真是天助我也。我不信，我有宝甲护体，怎么会比不过谭云？使者大人，我请求加大寒风力度。好，如你所愿，冰炎灵狐。糟了，这能量太强，好像抵挡不住。没想到小小的陨星城竟有如此人才，谭云，就让我看看你极限在哪里吧。不错，这冰焰越多越好，正合我意。吸！天哪，这也太强了吧！他是在吸冰焰？什么？他竟然能吞噬冰焰？冰焰没了？鸿蒙盛宴第一劫，终于修炼完成了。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不继续吐寒焰了？晚饭不想吃了是吧？我真的一滴都没有了。什么？这冰炎灵虎没寒焰了？那这比赛怎么算的？是啊，虽然这谭云很厉害，可是王福臣也还在台上，没被淘汰啊。哎呀，没想到啊，考核结束了竟然还有两人留在台上，这种情况闻所未闻的。此次考核发生了些许意外，虽然你们两人都留了下来，但是圣宗的弟子名额只有一个，所以接下来你们要进行1v1对决，胜者留下，败者淘汰。可恶，谭云，这陨星城绝对不允许你这样的人存在，今天就是你的忌日。没想到谭云是匹黑马呀，能将王辅臣逼到如此地步，到底谁才是最后的赢家呀？我还是比较看好王辅臣，毕竟他是城主的儿子，底蕴肯定深厚些。谭云也不弱呀，他能连续突破境界，连王辅臣都做不到啊！不好说，不好说。决斗开始，最后站在台上的，即为我皇甫圣宗弟子。等等，使者大人，请问决斗中能否使用武器、装备等外物？可以，能精通某种武器，当然也是自身实力的一部分。这家伙又想作什么妖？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出来吧，上品灵气烈焰火龙枪，上品灵气踏云靴，上品灵气精灵铠甲，上品灵气铁西披风。谭云，不要说我欺负你，谁让我是城主的儿子，而你只是个穷小子呢。谭云，你看见了没有，这就是你和我儿之间的差距，想翻身下辈子吧。太无耻了，还有这种操作。太不公平了吧，谭云一件灵气也没有，
这还怎么打啊？哎，这就是土豪玩家和平民玩家之间的对决吗？谭云没有丝毫胜算呢，他输定了。不知道这个谭云能不能再给我带来些许惊喜。真正的强者从不屑于借用外物，我会用我的拳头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绝望。死到临头还要装叉，可笑至极！谭云，我现在就送你上西天！鸿蒙盛宴，去死吧！什么？怎么可能？王福臣死！王福臣死了！谭云赢了！一招。那么多的上品灵气都接受不住谭云的一拳，不靠外物，这才是真正的强者呀！这家伙的战力，恐怕与我相比也不遑多让呢。不，谭云，你敢杀我儿，我要你偿命！哼，自讨苦吃！胆敢插手圣宗选拔，再有下次，杀无赦！可是。谭云他杀了我儿，哼！既然是比试，便生死由天。我皇甫圣宗可不是心慈手软的宗门。本使者宣布，此次选拔第一人，谭云，即刻起便是我皇甫圣宗弟子。谭云牛叉！谭云好样的！谭云，你就是我们平民的榜样啊！谭云，你还有没有事要安顿？如果没事，我这便要带你回宗门了。我有些事情要办，可否等我些许时间？嗯，什么事情？警觉好坏！谭云，气煞我也！谭云，你杀了我儿，不管如何，我一定要让你偿命，而且你的家族也要付出代价。家主放心，我立刻去探听那谭云的家族在哪里，保管让他们鸡犬不留。不仅如此，还有那黄毛丫头竟敢阻止我杀谭云，你立即传讯在皇甫圣宗的童儿，告知他弟弟的死讯，让他找机会弄死谭云和穆梦怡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办。哼，谭云，我要让你和你谭家所有人为我儿子陪葬。啊，家主救我。什么？王八，你的时间到了。什么？你是谭云？对呀，看来城主记性还不差。你想干什么？自然是来杀你。我可是城主，而且我还有一个儿子在皇甫圣宗，你不能杀。你怎么敢？我可是城主。哼，斩草不除根，不是蠢就是傻。还有一个儿子在皇甫圣宗啊。这是洪水了，好大的火，来救命啊！快住口。他既然只身一人灭掉了城主府，当真是好气魄。穆师姐，我们走吧，事情已经办完了。好。谭云，离皇甫圣宗还有一段距离，我们先在此处歇息片刻吧，顺便我告知你一些宗内信息。好的，师姐。圣宗分为外门弟子、内门弟子、仙门弟子等。谭云，我知你天赋出色，但是你还有许多路要走，切勿自傲。啊，多谢师姐告知，我会努力的。我要尽快提升自己的等级，越往核心便越能早些得知南宫圣朝的信息。你好自为之吧，多少新弟子刚入门时也如谭云一般心高气傲，但很快就被其他天才打击的怀疑人生，消沉下去。希望谭云不会如此吧。什么人？有人，我怎么没感知到？穆师妹，别来无恙啊。慕容坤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穆师妹，你不必紧张，我这次来只是为了告知你弟子选拔规则有变。有变？这怎么可能？喏，这是宗门下发的告知，你若不信
可自己查验真伪。规则怎么会突然变化？难道出事了？等等，等啊！来不及了。这是他！混蛋！你对我做了什么？中了我的阴阳销魂散，就算是最贞洁的烈女也会任我玩弄。今日我终于要得偿所愿了。什么阴阳销魂散？难道终究逃不出慕容坤的魔爪吗？慕容坤，他你若现在退去，我可饶你一命。刚入门的废物居然也想杀我，我让你十招你都打不破我的防御。谭云，慕容坤是怪门前楼榜第十名，你不是他的对手，快逃，否则他一定会杀你灭口的。师姐放心，对付这种人渣一招就够了。既然你主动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魔魂噬心爪，龙图神剑。不，这不可能，你只不过是个新入门的弟子啊，必须赶紧跑。可恶，谭云、莫梦琪，你们将我害得如此之惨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两个的。居然赢了，竟然让他跑了。谭云，慕容坤是内门二长老的孙子，他身上定有保命的宝物，不好杀。算他运气好，暂且留他一条狗命。这个谭云也太夸张了，刚入门的弟子竟然一击便将乾隆榜第十的高手打成重伤，这事说出去别人定然以为我疯了。穆师姐，你状况如何？需要我帮忙吗？不需要，我没。穆师姐小心。谭云，我好热，帮我。走了，银毒攻心，再不救治可能有生命危险，只能如此了。穆师姐，请恕谭云得罪了。快找找穆师姐在哪里，绝不能让慕容坤那混蛋得手。穆师姐，你可千万不要有事啊。说是穆师姐有事，我拼了这条命也要让慕容坤那厮付出代价。可恶，金刚难敢还是晚了一步，穆师姐恐怕已经……薛师姐，穆师姐她在那里。穆师姐，她还是被……又有人来了，看起来像同门，是来找寻师姐的吗？不过看他们的表情好像误会了点什么。你们好像误会了什么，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别狡辩了，你当我们眼瞎吗？畜生，拿命来吧。这是薛师姐的成名绝技弩堂三叠剑，她竟然已经练到第三浪的境界了。太好了，此招一出，那恶徒不死也得重伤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请用双指便挡住我的绝技。何必这么冲动？就不能等我把话说完吗？恶徒还敢狡辩，拿命来吧！我走，给我滚！好强！可恶，这小子到底是什么来头？怎么会这么厉害？真相如何，等穆师姐醒来你们便可知道，尔等若敢再放肆，我不会再客气了。仅仅随手一击便将我们三人同时打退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我这是怎么了？穆师姐，你怎么样？你终于醒了。穆师姐，你没事了，我用灵力将你体内的毒素逼出去了。谢谢你。等等，一向威严的穆师姐怎么会脸红？居然真的是这小子救了穆师姐啊。穆师姐，你不对劲。这就是天罚大陆三大宗之一的皇府圣宗吗？还挺气派啊。谭云，你能不能扶我下去？我
我还是没有什么力气。穆师姐不必如此客气，举手之劳而已。到了，师姐。嗯，谢谢。我眼睛没看瞎吧？这个男人居然能抱外门两大美女之一的穆梦逸。穆梦逸一向冷若冰霜，为何对这个男人格外亲近？快去通知吴师兄、李师兄、王师兄，他们强有力的竞争对手出现了。谭云，这枚玉符内是新进弟子的注意事项，你可先去宗门大殿内注册好弟子身份，有什么不懂的再问我。多谢穆师姐，我这就去。谭云，穆师姐，你不会是看上这小子了吧？没想到铁少爷也抽牙发春了一天呢。姐弟恋不错哦，我支持你穆师姐。你们在胡说什么？都给我闭嘴。慕容师兄，我亲眼看见一个男弟子将穆梦逸送回了山门，两者还格外亲近。可恶，我辛辛苦苦布下的局却被这小子摘了头。谭云，我一定要将你千刀万剐，剥皮抽筋。慕容师兄，我观那小子注册完弟子身份后直接去了雪域凶谷秘境，要不要？立刻派人去雪域凶谷，全力围杀谭云。是，慕容师兄。哼，穆梦逸，我很期待将谭云那小子的人头放在你面前时，你会是什么表情。宗门典籍上记载，血域凶谷之内曾有冰属性的火种出现，我若能找到的话，可进一步提升鸿蒙盛宴的威力。你们找死不成，居然敢对我动手。钟无师瑶，灵狐长空师兄对你心仪已久，特派我们来请你回去一叙，你不会这个面子都不给吧？嘿，你们趁我杀死雪熊受伤之时出现，居然还有脸说请，你们就不怕我义兄柳如龙事后收拾你们吗？我们灵狐师兄是乾隆榜第一，而且又是内门圣魂一脉首席大长老的重孙，那柳如龙不过是乾隆榜第三，他知道又能如何？柳如龙也帮不了你的。钟无师瑶，你还是乖乖和我们回去吧。灵狐师兄看上你是你的福气，别给脸不要脸。可恶，如果真的落到灵狐长空手中，必定凄惨无比，那我还不如死了算了。正好缺一个人带我熟悉山谷，这女人是个不错的人选。让开，你们挡着我的路了。小子，你活腻歪了不成？敢管我们的闲事？想要英雄救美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是不是那块料。我们老大可是灵狐长空师兄，识相的最好马上滚。这位师弟，你快走，不要为了我白白牺牲，你不是他们对手的。让开或者死，我不会再说第二遍。臭小子，嗑瓜子嗑出个臭虫来，你跟我这装人来了是吧？都给我上，弄死这小子。既然你找死，我们就成全你。冲叉死得快，下辈子记得少冲叉。不知死活。我来不、怎么可能？小子怎么会这么强？好强，这人是谁啊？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？难道是新进的弟子？小子，没想到你竟然有几分实力，但可惜你遇到了我卜大多，我可是在乾隆榜上排名前百的强者，今天我会让你知道什么是绝望。有意思，来，我很期待能体验下绝望是什么滋味。狂妄小子，这是你自找的，你就在我这式刀法下化为灰烬吧。霸刀九斩之斩日月。太弱了。哎，什么？空手接白刃？啊，好厉害的手指啊。如果这就是你的实力，那你还是去死吧。哎，等等，我投降。别灵狐师兄会为我报仇的。秒杀了，那好歹也是乾隆榜上前百的强者啊，怎么在他手中如同杀鸡屠狗般简单？那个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
我回去后会好好感谢你的。不用谢我，我需要你给我提供一些关于冰属性火种的信息。那你算是找对人了，前不久我刚好发现过火种的相关痕迹。哦，说来听听。我之前在雪山中历练时，在深谷寒潭附近好像感应到过冰属性火种的气息。我告诉你那个寒潭在哪里，你可以自己去。一起去、一起？可我身上还受着伤，可能会拖累你。你干什么？你指路，路上我帮你疗伤。疗伤？这是在治疗我？他对灵气的操控居然到了如此细致的地步。走了。好，应该就是这附近，但是冰属性的火种具体在哪里我不知道。无妨，我来感应下。找到了，在水里面。那还等什么，快进去吧。小心。这个男人的胸膛好温暖。不好，这是一阶冻结期妖兽黑水风蛇，实力堪比灵台境大圆满修士。这是完了，竟然有一公一母两只黑水风蛇，这次我们死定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害了你，一会儿我来挡住他们，你先逃。无妨，两只小蛇而已，何须惊慌，你站在我身后，我来解决他们。他真的可以吗？风噬神剑。这是什么剑法，竟然顺秒两条一阶冻结期的黑水风蛇。这两条蛇的内丹不错，可以炼丹入药。过来，你拿着，就当是你带我来此处的回报吧。啊，这我什么都没有做，这内丹我不能收。拿着，我谭云不会欠任何人的人情。好吧，真是个霸道的男人，就不知道对女孩子温柔点吗？轮到你了，火种，给我出来！出来了，冰属性火种，冰莲幽燕。真是来得早不如来得巧，没想到此处竟然还有如此宝贝。你是慕容坤的手下周峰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又是慕容坤，我自然是来杀谭云的。这小子居然敢得罪慕容师兄，真是活得不耐烦了。周峰，谭云救过我，你若是敢对他出手，就是与我为敌。哟，中无师友，你也太高看自己了。慕容师兄又不是迷恋你的灵狐长空，今日谭云必须死，你若胆敢阻拦，无此时。可恶，他们人太多了，而且都是灵台九重境，纵然我现在伤势恢复了，也挡不住啊。动不动就要杀我，我看起来就这么容易杀吗？谭云，不用担心。谭云，就算加上中无师瑶，你们也只有两个灵台九重而已，而我们可是有十几个灵台九重，人数上我们碾压你，杀你自然是易如反掌。哦，你的意思是人多就强了？自然如此。既然你想比人多，那我就如你所愿。鸿蒙神童，都动手吧。动手？谭云，你难道早已事先准备好了帮手？谭云，你就不用装腔作势了。来这儿前，我将寒潭周围方圆十里都探查了一遍，附近没有任何人，根本就没有帮。听从总上上谭云的指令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疯了吧？快把剑放！动手！是，出上谭云。你们为什么都自杀了？你们在干什么？疯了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谭云明明没有出手，周峰的手下为什么会听从他的命令自杀？2-1，要比人多的话，现在反而是我们这边的人更多了呢。妖术，谭云，你一定是使用了妖术，我要上报宗门，出动执法弟子将你诛杀。杀我？那我就先送你上路吧。什么？上次让慕容坤侥幸逃脱，他竟然还敢派人来报复，
等我解决掉你，再回宗门找他的麻烦。不要杀我，我可以带你去找慕容坤，他的秘密我都知道，我可以全部告诉你。晚了，哟，没想到这里还挺热闹。乾隆榜前三十的强者，叶天、周峰，你还真是越来越废物了，居然被个新晋弟子打成这样。太好了，得救了。叶天，你是来取冰莲幽燕的对不对？那东西此刻就在谭云手里，只要你我合作杀了谭云，冰莲幽燕归你，我什么都不要，如何？对不起，废物不配和我合作。什么？你可恶啊！他竟杀了周峰。抢人头的人头狗。就你叫谭云对吧？先前我在来的路上见到了刀疤一伙人的尸体，他们是你杀的吗？是我杀的，你要报复就冲着我来，不关谭云的事。